Hello， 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姚，我们现在要来打微蓝色的地狱级。那这个地狱级一样是今年的哈，所以难度是一定有的。我们就来试试看，刚结束合作的七大罪能不能顺利通关这个地狱级。好，第一关这边的话呢，我们先洗一下技能。其实不用洗啊，一回合就好。这边可以直接一回合带走，刚那个洗的有点多余，因为我想起来，它第二关其实就够让你洗技能了。第二关超级磨，超级拖。好，来，接着来到第二关，为什么会说超级磨、超级拖？因为第二关是自残 20% 哈，然后会让你回复力减弱5回合。红灯停，绿灯行。来这边的话，我们先直接转个两康。好，第一下不会让你死，来，那就再转一次。这边先不要回血好了。好，先多留一点心跟暗。好，来 ，OK， 接着我们就是来做一个简单的回血，真的简单回就好了，不用想得太复杂，因为其实梅里奥达斯回复力就算被减弱还是很够哦。好，而且暗有间距啊，所以回血不会是太大的问题。好，来这边再一回合 ，OK， 然后我们就可以把它这样子带走。好，来，接着第三关的部分是那个弓前盾哦。那这个弓前盾的话呢，我们就是开这个，然后开这个，这边要开龙克来无视他的拼图。我龙克带的就是团长的那个武装龙克，然后它功能就刚好有一个无视弓前，所以这边直接转就可以了。那变身之后的团长攻击力更是奇效了，所以不用担心伤害不够的问题。因为我刚刚有开了一只一回合内不能发动攻击的全反击，所以伤害会少一只，不过完全不影响。好，这边就直接无视攻前给他 A 过去，完全没问题。来，接着第四关。第四关这边哦，当时也是很麻烦的哈。我们先来试试看能不能把这个符石还原起来好了。哦，好，这个一样是不能还原的哈，所以这边的话呢，我们就开一个，来，我们先开金恩，好，然后开个牌珠，这个样子的话就大致上 OK 啦。把木珠多转一点哈，因为它这一关还要大于等于八康，很讨厌。好，来这边一样带走。下一条血也是非常讨厌的东西。来这边的话呢，我们先开马林。好，这边我们采用33转哦，先把它电击住就对了啦。不管怎么样，不能让它太嚣张。好，来这边一样再33转一次。那变身之后的团长他撸过去就会变成那个魔族强化。好啊，这边开一支全反击。好，然后就一样再继续33转。好，接着下一回合团长是 K 笑状态，所以这边伤害一定够，我们就是直接转就可以了。好，接着第五关。来，第五关这边是要那个木强化拼图盾，就是克属拼图盾，可是现在场上木珠有点少，我们就先等个一回合，把刚的新珠都先弄掉。啊，这一关有那个两秒转珠，所以要特别注意转珠的时间。好，来这边就直接把它 A 过去。那因为团长队伍技的关系啦，所以这边转过去就直接是那个强化珠了，你不用特别再做什么。好，这边就直接带走。再来第六关，第六关这边是不能消到暗珠哈。这边的话，来我想一下哦。啊，来，我跟你讲，这边就是一样，让他自己去反击。不对，可是他这个反击我觉得有点危险。来，先开这个。然后我们自己注意回个血这样子，
如果你觉得可以叠，就稍微叠一下；不能叠，就是专注去消新珠。好，来这边的话，来我们电击住他，这样子 OK。好，这样他没有办法发动攻击。好，等一下就又可以开那个全反击了哈。好，来这边一样，就是让他自己反击到死就可以了。OK。好，来接着就来到王冠哈。王冠这边一开始是水珠不能消，然后只有木可以造成伤害。来这边我们就开金恩，然后再开戴安娜，然后就是用力去锤他这样子。来，我们先让整版变成那个强化魔族强化。好，就这样。OK。好，这边就靠戴安娜一个人的追打哦过去。来，接着王二哈，王二这边锁技，然后是火木光暗同等盾，然后不能手消到水。好，这边我想一下啊，这边没有带解锁角，那我们就是慢慢跟他玩。火木光暗同等嘛，现在场上是没有火的状态，然后我们要去做一个动作叫做叠水珠。好，场上还是没有火珠，真的是太棒了。来，这边我们先专注于回血哈。哎，有火珠了，好，接着就是火木光暗同等，给它转到就好了。来，这边先转木，然后心光火，好，这样子。好，这边就是一个平转船长的伤害，直接把它带走哈。谢谢大家收看，我们就下一部影片见，大家拜拜。